小飞的学校是一个中等专科学校，学校不算很大，可由于这地基是建立在很久以前的一个乱坟岗上面的，所以频频会有很多吓人的传闻出现。小飞他们那会刚进校，什么也不知道，就只听上届的师哥师姐们说，这学校根本不干净。据说经常有人亲眼看到，还说在修建学生宿舍那会，就曾经砸死一个路过的老太太。从此很多人都会在月圆之夜看到这个老太太打着灯笼在楼道上到处乱窜。由于学校附近有些小工厂，里面不知道谁还养着狼狗，但据那些师哥师姐们说，那养的可不是狼狗，而是地道的狼，说是买来配种用的。不管是狼还是狼狗，总之这东西每到月圆的时候就爱嚎叫，是挺瘆人的。师哥师姐们还说，这东西要是哪天晚上叫得特别凄惨了，像个女人在哭的时候，那就是要死人了。小飞本来不信的，可见大家说的跟真的似的，心里也有点害怕了。刚进校不久，就快到中秋节了。这时的月亮是很圆的。一到晚上，小飞跟宿舍的同学也都真的时不时的听到有那种嚎叫的声音，而且全捡大晚上的叫。听了几天以后，大家也都习惯了，也不觉得有什么。中秋节的头一天晚上，小飞跟宿舍里的伙伴聊聊天，就正打算睡下了，可没多久，就又听到了那不知道是狼还是狼狗的叫声。这天晚上，这叫声有些特别，倒没像个女人哭，可真的觉得像人在哭一样。这大半夜的，惨叫着还有回声，听听就觉得瘆人。大家也没管，听着听着就睡着了。第二天一早起来，就听说昨晚上食堂的一个大师傅过世了。看到学校到处都搬抬着花圈什么的，小飞就跟同学聊起这事。可人家同学说，这狼这种动物它是有灵性的，像狗啊、猫啊什么的都有特别的感应系统，据说他们是能看到灵魂什么的，所以知道有人要过世，叫得惨一点也是很正常的，没啥好害怕的。小飞一听，觉得人家说的挺有道理的，就也不再放到心上。可一个星期过去了，也就是人俗称的回期、回魂夜。这晚上，月亮也是特别的圆，可后来就从明亮慢慢的变成有点朦胧的样子了。小飞的宿舍在1楼，旁边有个小花园，里面还种不少树，沿墙边有一条水泥小路。这晚上，月亮透过树木把光照到了他们宿舍，星星点点的，还有树叶的影子，一点也不浪漫，反而有点鬼影重重的感觉。这食堂大师傅，小飞他们连见都还没见过，所以也就没把这事放到心上。谁知道半夜2点多的时候，
小飞听到了一些奇怪的声音。什么声音呢？不是虫叫，不是鸟叫，而是人走路的脚步声。按说，这时候听到脚步声，也许是巡视的老师的。可小飞一听这脚步声不对，像电视里播放的那种死囚在监牢里戴着手镣脚镣，还走不太动，拖在地上慢慢走而发出的稀稀哗哗的声音。小飞觉得很奇怪，这都什么年代了，还能带那个东西？而且还是在学校里，肯定是自己产生幻觉了，或者是听错了。可这声音从远到近，转眼慢悠悠的就传到了他们宿舍的窗外。由于他们住的是1楼，都有装窗帘，一到晚上就全拉上了。可不得拉上，不然第二天大家的睡相全曝光了。这时候，天上的月亮有点昏暗，可小飞却听得很清楚，这脚镣拖着走的声音，就在自己宿舍外墙下不断的前进着呢。他很紧张的盯着窗帘，按说这声音不断的前行，是绝对能从窗帘上看到影子的。毕竟他们的窗台根本不高，半大点的孩子都能看到身影的。可这就光听着声音走过去了，而不见什么人影过去。小飞有点吓到了，赶紧悄悄地叫醒了宿舍的伙伴，让大家一起听听。其中有个人发出了点较大的抱怨声，说打扰到他睡觉了。那声音一下就没有了，大家听了会什么也没听到。正想抱怨的时候，那声音又响了2下，这下全宿舍的人都闭嘴了，都竖着耳朵专心的听着。只听那声音好像在前面转回了头，回头又朝着小飞们宿舍的方向慢慢的走来。随着这哗啦啦的声音愈来愈清晰可辨，大家都开始紧张了起来。大家都听到这声音走到宿舍窗户正中间的时候，就突然停下了，依然是根本没有什么人影。于是有胆大的悄悄说，会不会是有人故意猫着身子吓大家的？然后几个人一起屏着呼吸，一起慢慢的走到了窗帘边上，悄悄的拉开一缝看着，可什么也没有。此时，有意即兴的一下掀开窗帘，大家借着有点昏暗的月色，左看看，右看看，前看看，下看看，还真的啥也没有。边上一胆小的，赶紧把窗帘又给拉了回去，还念叨着阿弥陀佛。大家都不太确定，到底是有人故意的，还是真有什么。于是都躲到了离窗户最远的床上去挤着。没一回，那声音又响起来了，这次是直接溜墙边，接着从窗户底下慢腾腾的走了。大家盯着那窗帘上，这透光性很好的窗帘上，居然还是什么影子也没看到。这时，有人突然想起来的问说，那食堂的大师傅走几天了？大家一算日子，可不刚好那天是第7天。第二天一早，大家一起来，可是谁都很清楚，
居然在宿舍的地上发现了2片树叶。由于是1楼，他们很少开窗户，并且这地是昨晚睡前才打扫过的，好端端的地上怎么会跑出来2片树叶呢？